我是郑国将军府唯一的嫡女，新婚之夜，我爹含泪拍着我的肩，月儿，为了咱家百年安稳，武将之女不能有孕。我含泪点头，从此将婢子汤当水喝。可谁知我的太子夫君，他好像不太行，东宫的补药流水似的往里送，太医院的门槛都快被踏破了。直到那天他猩红着眼，将一碗黑漆漆的药砸在我面前，咬牙切齿，江月，我说怎么补药都不管用，合着我玩命补，你玩命些是吧？我眨眨眼，一脸无辜，殿下，臣妾怕您身体顶不住啊。娘娘，药来了，趁热喝吧。贴身侍女春和将一碗黑漆漆的药汤递到我面前，我捏着鼻子，一口气灌了下去，那苦味从舌尖一直蔓延到天灵盖，让我忍不住打了个哆嗦。这是我嫁入东宫的第3个月，作为郑国大将军江孝唯一的嫡女，我江月在一众贵女中杀出重围，成功当上了太子妃。外人只道我风光无限，却不知我每天都在刀尖上跳舞。春和，殿下那边还在喝补药。我擦了擦嘴，声音有些发虚。春和点点头，一脸同情，可不是嘛，听说今天又换了方子，3碗并作1碗，那味道隔着8丈远都冲鼻子。我沉默了。我的夫君，当朝太子萧玄俊美无愁，清冷金贵，是多少京城贵女的梦，可谁能想到他却有着不可告人的隐疾。成婚3月，他夜夜留宿我这儿，可我的肚子迟迟没有动静，流言蜚语早已传遍了后宫，都说我这个太子妃是个不会下蛋的鸡。只有我知道问题不在我，为了平息流言，也为了太子的颜面，太医院的顶梁柱们齐聚东宫，最终得出一个结论，殿下积劳成疾，龙体有亏，须得好生调养。从此萧玄的补药就没断过，而我则在每个与他共度良宵的清晨，偷偷喝下这碗婢子汤。爹爹的话犹在耳边，月儿，军心难测，我江家手握重兵，若太子妃在诞下皇长孙，功高盖主，必成皇家心头大患，切记，万万不可有孕。我深知其中厉害，只能委屈我的夫君，主打的就是一个陪伴嘛。我自嘲的笑了笑，准备起身活动一下筋骨，砰，殿门被人一脚踹开，木屑纷飞。我吓得一哆嗦，只见萧玄一身玄色锦袍，满脸阴沉的站在门口，他那双平日里清冷无波的凤眸，此刻燃着熊熊怒火，死死地盯着我，或者说是盯着春和手上还没来得及收走的空药碗。他一步步走来，周身的气压低得吓人，工人们吓得跪了一地，大气都不敢出。那是什么？他的声音冷得像冰碴子。春和扑通一声跪下，抖得像风中的落叶。殿下。我心里咯噔一下，完了，东窗事发了。萧玄没再看他，而是径直走到我面前，一把夺过那只空碗，凑到鼻尖闻了闻，瞬间他的脸色由阴沉转为铁青，最后竟浮现出一抹诡异的潮红。他猛地将碗砸在地上，碎片四溅。江月，他咬着牙一字一顿，仿佛要将我的名字嚼碎了吞下去。我当是什么灵丹妙药，让你宁可背上善妒，不孕的骂名也要喝。合着我这一碗碗虎狼之药灌下去，苦得怀疑人生，你却在这里偷偷喝婢子汤，你脑子里装的都是什么？我被他吼得一愣，下意识的眨眨眼，呆呆的看着他。脑子里装的都是什么？装的都是你啊，我的冤种殿下。我看着他气到发抖的指尖和那张因为愤怒而显得格外生动的俊脸，心里突然有点想笑，但我不敢。殿下，您听我解释。我弱弱的开口，试图挽回局面。解释。萧玄气笑了，他俯下身，双手撑在我身侧的软榻上，将我整个人圈在他的阴影里。好啊，你解释。本宫倒要听听太子妃是如何一边看着本宫被太医按头喝药，一边心安理得的给自己调理清静的。他凑得很近，我甚至能闻到他身上那股浓郁的一言难尽的药味，混合着人参、鹿茸、海马等各种名贵药材的味道，堪称十全大补。我默默地咽了口唾沫，小声道，臣妾是怕您身体吃不消。什么？萧玄怀疑自己听错了。你想啊，我掰着手指头，一本正经的开始胡说八道。您日理万机，本就劳心劳力，如今又喝这么多补药，所谓过犹不及，万一补过头了，伤了龙体，那可怎么办？我的声音越说越小，因为萧玄的脸色越来越黑。江月，他深吸一口气，似乎在极力克制着什么。你的意思是，你喝婢子汤是为了本宫好？我小鸡啄米似的点头，一脸快夸我贴心的表情。萧玄闭了闭眼，在睁开时，眼里的怒火几乎要化为实质。
好，好得很。他怒极反笑，指着我半天说不出一句话来。你真是本宫的好太子妃。他猛地直起身，在殿内来回踱步，像一头被困住的野兽。来人！他突然停下，厉声喝道。几个太监连滚带爬的进来，殿下有何吩咐？从今日起，太子妃的饮食由上食局专人负责，没有本宫的允许，一滴水都不准外带。他顿了顿，视线扫过地上那堆药渣碎片，补充道，把东宫所有跟婢子有关的药材全都给本宫烧了，烧得干干净净。是。他又看向跪在地上的春和，至于你，身为太子妃的贴身侍女，知情不报罪加一等，拖下去杖责20，送到浣衣局去。殿下不要！我急了，春和是陪我一起长大的，我不能连累他。我冲过去想要求情，却被萧玄一把抓住手腕，他的力气大得惊人，捏得我生疼。怎么，心疼了？他冷笑一声，眸光锐利。你做这些事的时候，怎么就没想过会连累他？江月，你给本宫待在承恩殿好好反省。他甩开我的手，拂袖而去，留下一个决绝的背影。殿门被重重关上，我看着他消失的方向，心里五味杂陈。事情好像比我想象的要严重，这位太子殿下好像不是一般的生气。我低头看了看自己的肚子，叹了口气，爹啊，女儿好像快顶不住了。萧玄说到做到，从那天起，我的承恩殿就跟铁桶一样，别说是婢子汤，就连一片多余的药叶子都飞不进来。春和被拖走后，他派来一个叫秋姑的嬷嬷伺候我。秋姑年近40，一张脸板得像块石雕，看我的眼神活像在看一个祸国殃民的妖妃。我的3餐全由她亲自盯着，每一口饭，每一口汤，都得在她老人家的注视下咽下去。我感觉自己不是在吃饭，是在服刑。萧玄一连好几天都没来我这里，我乐得清闲，但也知道这只是暴风雨前的宁静。他把我软禁起来，断了我的药，接下来想干什么不言而喻。他想让我生孩子，一个流着姜家血脉的皇孙。我坐在窗边看着外面光秃秃的树枝，心里一阵发愁。娘娘，你就别犟了。秋姑端着一碗燕窝粥走过来，语气生硬。殿下也是为了您好，身为太子妃，开枝散叶是您的本分。我没理他，脑子里乱成一团麻。爹爹的警告，萧玄的愤怒，还有春和被打时那惨白的脸，在我脑中交织。我真的错了吗？我不是犟。我轻声说，有些事你不懂。老奴是不懂。秋姑将燕窝粥放在桌上，声音里带了嘲讽。老奴只知道，这世上没有哪个男人能容忍自己的妻子偷偷喝婢子汤。殿下没废了您，已经是天大的恩赐了。我闻言自嘲的自嘲一笑。是啊，废了我再娶一个就是。京城里想坐上这个位置的贵女，能从皇宫排到城门口，何必在我这棵歪脖子树上吊死？可萧玄没有，他只是生气，只是把我关起来，甚至还在继续喝他的补药。我从一个洒扫的小太监那里偷偷打听到，萧玄这几天都宿在书房，但太医院的药一天都没断过。我心里突然涌上一股说不清道不明的情绪。这个男人他到底在想什么？他明明知道问题不在他，为什么还要继续折磨自己？难道是喝上瘾了？这天晚上我翻来覆去睡不着，月光从窗外洒进来，给殿内镀上一层清冷的银灰。我突然很想见他，于是我悄悄起身，避开了睡在门外的秋姑，凭借着从我爹那里学来的三脚猫功夫，悄无声息地溜出了承恩殿。东宫的书房离得不远，我像只狸猫一样熟练地翻上了书房的屋顶，揭开一片瓦，我小心翼翼地向下望去，书房内灯火通明。萧玄正坐在案前批阅奏折，他换了一身常服，少了几分平日的威严，多了几分清俊。他看得专注，时不时蹙起眉头。我正看得出神，一个太监端着一碗药走了进来，又是那熟悉的黑漆漆散发着浓郁味道的补药。我屏住呼吸，只见萧玄看到那碗药，眉头皱得更紧了，脸上明晃晃的写着抗拒2个字，但他只是犹豫了一下，还是接了过来，像喝毒药一样，一口闷了。喝完后，他整张俊脸都痛苦的皱在了一起，还忍不住干呕了2下。我趴在屋顶上，看着他这副英勇就义的模样，心里又酸又软，还有点想笑。这个傻子。就在这时，书房的门又被推开了，进来的是萧玄的心腹，大太监德全。殿下。德全弓着身子小声道，都查清楚了。萧玄抬眸说，镇国公近来确实与几位边关将领往来密切。德全的声音压得更低了，而且他还给太子妃娘娘送过几封信。我的心猛地提到了嗓子眼。信，
萧玄的声音听不出喜怒，是，信已经结下来了，请殿下过目。德全从袖中取出一封信，双手奉上，那信封我再熟悉不过，是我爹的亲笔。我紧张的手心冒汗，爹到底在信里写了什么？千万别是什么图谋不轨的话啊！萧玄接过信拆开，一目十行的扫过，书房里静得可怕，我甚至能听到自己的心跳声。呵呵，半晌萧玄突然低笑出声，笑声里充满了自嘲和一丝无奈，他将信纸扔在桌上，靠在椅背上，疲惫地捏了捏眉心。知道了，你下去吧。是，德全悄无声息地退了出去。书房里只剩下萧玄一个人，他静静地坐着，一动不动，像一尊玉雕。我看不清他的表情，却能感受到他身上散发出的那股落寞。我爹在信里到底写了什么？好奇心驱使着我，我决定铤而走险。等萧玄离开书房去休息后，我悄悄潜了进去，桌上那封信还摊开着，我凑过去，借着微弱的月光，看清了上面的字，那是我爹龙飞凤舞的字迹，内容却让我哭笑不得。信上大致内容是：月儿无女，见信如晤，今日太子可有继续喝药，你要想方设法让他停下，是要3分毒，那么补下去铁打的人也受不了。为父听闻宫中已有流言，说你不孕，无妨，爹爹顶得住，你切记万不可心软，此事关乎我江家满门，更关乎太子未来，若他逼你，你就说你身子弱，暂时不宜有孕，总之拖住。信的末尾还附赠了一个看起来就不怎么靠谱的偏方，据说可以温和的调理男子，使其不那么龙精虎猛。我爹，你可真是我的好爹。这哪里是密谋造反的信，这分明是一封坑女婿指南。我终于明白萧玄刚才为什么是那个反应了，他肯定以为我爹在谋划什么大事，结果发现老丈人只是在操心女婿补过头的问题。这巨大的反差让他整个人都 emo 了。我拿着那封信，心里百感交集。原来我爹也在担心萧玄的身体，原来我们都在用自己的方式笨拙地保护着自己在乎的人。我将信纸小心翼翼地折好，塞进怀里准备溜走，刚一转身却撞进一个坚实的怀抱，一股熟悉的药味瞬间将我包围。我猛地抬头，对上了一双深不见底的凤眸。太子殿下，我吓得魂飞魄散。您怎么回来了？萧玄没说话，只是低头看着我，目光复杂。他一手揽着我的腰，防止我摔倒，另一只手却缓缓地从我怀里抽出了那封信。他展开信，在我面前晃了晃，语气悠悠地开口：太子妃，夜探书房是想偷回罪证。他的声音里没有愤怒，反而带着一丝玩味。我的脸唰的一下红了，从耳根一直烧到脖子。我不是，我只是路过，这种鬼话我自己都不信。路过。萧玄挑眉，太子妃的路倒是过得挺别致，都过到本宫的屋顶上去了。他看见了，他早就发现我了，所以他刚刚是故意在演戏给我看。这个男人心眼子比蜂窝煤还多。殿下，我自知理亏，只能放软了态度，扯着他的袖子小声求饶：我错了，您别生气了。哦，他看着我，似笑非笑的看着我，错哪儿了？我不该偷看您的信，还有呢，不该偷偷喝药，还有呢。他步步紧逼，我被他问得头脑发昏，脱口而出：不该怀疑您不行。话音刚落，空气瞬间凝固，我恨不得咬掉自己的舌头。完了，这下彻底完了。萧玄的脸以肉眼可见的速度黑了下去，他盯着我，那眼神像是要把我生吞活剥。你说什么？他几乎是从牙缝里挤出这几个字。我说，我吓得结结巴巴，大脑飞速运转，试图找补。我是说我不该怀疑您，补的不行。对，就是不要不行，太医都是庸医。我急中生智，果断甩锅给太医院。太医院的诸位大人，对不住了，死道友不死贫道。萧玄显然不信我的鬼话，他眯了眯眼，危险的气息将我笼罩。江月，你当本宫是傻子吗？他突然俯身一把将我打横抱起，我吓得惊呼一声，下意识地搂住他的脖子。殿下，你要干什么？干什么？他冷哼一声，抱着我大步朝寝殿走去。本宫这就让你亲身体验一下，到底是本宫不行，还是药不行。我的心跳得像打鼓，整个人都懵了。这是什么情况？剧本不是这么写的啊，不应该是他看了信，理解了我的苦衷，然后我们俩开诚布公的谈一谈，最后达成共识，一起对抗朝堂上的明枪暗箭吗？怎么就直接快进到这种虎狼之词的阶段了？殿下您冷静点。我挣扎起来，有话好好说，别动手动脚啊，不是，别冲动。晚了。萧玄的声音从头顶传来，带着一丝压抑的沙哑。
他一脚踹开寝殿的门，在秋姑惊愕的目光中径直将我抱了进去，然后又用脚砰的一声勾上了门。他将我扔在柔软的床榻上，栖身而上。江月，他捏住我的下巴，强迫我看着他，眼底翻涌着我看不懂的情绪。从今天起，本宫要让你知道欺骗本宫的下场。不要！我害怕的摇着头，我怕的不是他，而是我爹的叮嘱，是江家的未来。现在知道怕了。他看着我眼里的惊恐，动作微微一顿，眸光闪烁了一下。你喝药的时候怎么就没想过本宫会是什么感受？他的声音里带着委屈。委屈？我愣住了。你以为什么？以为本宫毫不在意，以为本宫愿意当着满朝文武被人在背后指指点点，说东宫无后，太子不举。他自嘲的笑了笑。江月，本宫也是个男人。我看着他眼底的红血丝和那掩饰不住的疲惫，心里最柔软的地方被狠狠地刺了一下。是啊，我只想着我爹的嘱托，想着江家的安危，却忘了他也是这场政治联姻的受害者。他贵为太子，却要承受子嗣艰难的压力，甚至被怀疑有损男子雄风，而这一切的始作俑者就是我。对不起，我低下头，声音里带了哭腔。萧玄，对不起。这是我第一次连名带姓的喊他，他似乎也愣了一下，压在我身上的力道松了些许。现在说对不起还有用吗？他嘴上这么说，语气却缓和了不少。有用的。我抓住机会，双手抵在他胸前，仰头看着他，眼里蓄满了泪水。我知道错了，我以后再也不敢了。我们能不能先谈谈？我试图开启讲道理模式。萧玄沉默地看着我，眸光沉沉。就在我以为他要松口的时候，他却突然笑了。谈谈。他低头，温热的气息喷在我的耳廓。好啊，我们深入的谈。下一秒，我的唇被他狠狠地堵住。这天是聊不下去了，一夜荒唐。第二天我醒来的时候，感觉自己像是被8匹马碾过，浑身酸痛。萧玄那个狗男人，为了证明他行，简直把我往死里折腾。我动了动手指，都觉得费劲。醒了，身边传来一个慵懒沙哑的声音。我僵硬地转过头，就看到萧玄策躺在我身边，单手支着头，正饶有兴致地看着我。他刚睡醒，墨发披散，衣襟微敞，露出一片结实的胸膛，少了几分平日的清冷，多了几分妖孽。我老脸一红，赶紧拉起被子，把自己裹成一个蚕蛹。醒了就起来喝药。他慢悠悠地开口，不喝。我下意识地拒绝，反应过来后才发现他说的是喝药，不是喝避子汤。什么药？我警惕地问。给你补身子的。他答得理所当然。昨晚累着了，得补。谢谢你还是知道我累着了。我不喝。我把头埋进被子里，闷声道，要喝你喝，你比我更需要补。话一出口我就后悔了，我怎么又提这茬？果然，萧玄的脸黑了。江月，他一把掀开我的被子，你是不是非要跟本宫对着干？我没有，我欲哭无泪，我就是随口一说。他危险地眯起眼，看来昨晚的教训还不够深刻。说着他便要欺身而上。别，我吓得赶紧求饶。我喝还不行吗？再来一次，我的老腰就真的要断了。萧玄这才满意的停下动作，起身穿衣。很快，秋姑就端着一碗看起来同样不太好喝的药走了进来。在萧玄死亡视线的监督下，我苦着脸，视死如归的将药喝了下去。喝完药，嘴里被塞了一颗蜜饯，我含着蜜饯，看着坐在桌边姿态优雅的用着早膳的萧玄，心里越想越气。凭什么他舒舒服服的，我就要受这种罪？不行，我不能就这么算了。殿下，我清了清嗓子，决定主动出击。他眼皮都没抬。关于子嗣的问题，臣妾觉得我们还是需要从长计议。我坐起身，一本正经的开口。萧玄夹菜的动作一顿，终于抬眸看我。你想说什么？我爹的顾虑不是没有道理。我认真的分析道，如今朝堂之上，2皇子和5皇子对您的位置虎视眈眈，我爹手握兵权，本就是一把双刃剑。若此时我诞下皇子，必然会成为他们的眼中钉，到时候不仅江家有危险，您的处境也会更加艰难。我小心翼翼地观察着他的神色。萧玄放下筷子，沉默不语。我心里没底，只能继续说，我知道东宫需要子嗣来稳固您的地位，但是也不能急于一时，对不对？我们可以先缓缓。他挑眉，你想缓到什么时候？等到您的地位彻底稳固，无人可以撼动的时候。萧玄看着我，突然笑了。江月，你是不是觉得本宫连自己的妻儿都护不住？他的笑容里带着强大的自信和几分温柔。我愣住了，
本宫知道你和你父亲的顾虑。他站起身走到我面前，伸手抚上我的脸颊，但你也要相信你的夫君，这东宫，这天下迟早都是本宫的，本宫有足够的能力护住你们。他的掌心很暖，语气更是前所未有的坚定，我的心不受控制的狂跳起来。那你的身体，我还是有点不放心，你别再喝那些补药了，我看着都难受。听到这话，萧玄的表情变得有些古怪，他轻咳一声移开视线，耳根处泛起一抹可疑的红晕。那药以后不喝了，他含糊道。我敏锐地察觉到不对劲，那到底是什么药？我追问道。没什么，他眼神闪躲，我起了疑心，猛地抓住他的手，你告诉我你喝的到底是什么？他被我缠得没办法，终于败下阵来，自暴自弃地说道，是清心静气的药。清心静气？我整个人都傻了，你不是龙体有亏吗？谁告诉你本宫龙体有亏的？萧玄像是被踩了尾巴的猫，瞬间炸毛。本宫身体好得很，那太医那是奉了本宫的命，故意那么说的。他脸上红一阵白一阵，看起来又羞又恼。我彻底懵了，绕了半天原来是个乌龙。那你为什么要假装自己不行？啊呸，假装自己身体不好，还喝什么清心静气的药？我百思不得其解。萧玄的脸更红了，他支支吾吾半天才憋出一句，还不是因为你，因为我指着自己的鼻子，一脸无辜。你嫁进来之后，整天不是说头疼，就是说身子不适，本宫一碰你就喊累。他越说越委屈，本宫以为你是不喜欢，所以才让太医开了些静心的方子，免得自己夜里胡思乱想。说到最后，他的声音已经细若蚊呐，我目瞪口呆地看着他。所以我在这边绞尽脑汁地给你下药，你却在那边因为怕我不喜欢而偷偷喝冷静剂，我们俩到底是什么绝世大冤种啊？噗嗤，我一个没忍住笑了出来。你还笑？萧玄恼羞成怒，伸手就要来挠我痒痒，我笑着躲闪，两人在床上闹作一团，最后我被他压在身下，笑得眼泪都出来了。好了，不笑了，我喘着气求饶。萧玄停下动作看着我，眼里的冰雪早已融化，只剩下满满的温柔和宠溺。江月，他低头在我额上印下一吻，以后不准再瞒着我任何事。那你也一样。我搂住他的脖子，认真地看着他，我们是夫妻，有什么事应该一起面对。好，他郑重地点头，一起面对。误会解开，我们俩之间的那层隔阂也彻底消失了。当天下午，萧玄就下令停了东宫所有的补药，并且亲自去浣衣局将春和给要了回来。春和回来的时候哭得稀里哗啦，抱着我一个劲儿地说，娘娘，奴婢还以为再也见不到您了。我安慰地拍着他的背，心里暖洋洋的。晚上萧玄没有再逼我，只是静静地抱着我睡了一夜。第二天，他当着所有人的面宣布了一个惊人的消息，太子妃身子康健，并无不孕之症，之前的一切皆是误会。然后他又看向我，当着众人的面执起我的手柔声道，是本宫的不是，之前误会了太子妃，以后定会加倍补偿。这番操作直接把后宫和前朝都给整不会了。前几天还要死要活的，怎么一夜之间就夫妻情深了？只有我知道这个男人是在用他的方式为我证明，护我周全。他不仅撤掉了监视我的秋姑，还把东宫的管事权全都交到了我的手上。我看着手里的对牌，感觉沉甸甸的。萧玄，你就不怕我把你这东宫给搬空了？我开玩笑的问他。他刮了刮我的鼻子笑道，你若是喜欢，把整个天下搬给你又何妨？我心里甜的冒泡，不过甜蜜归甜蜜，正事也不能忘。现在朝堂上的局势，我们该怎么办？我问他。萧玄的眸色沉了沉，二哥和五弟最近确实不太安分，不过你放心，一切有我。不，我摇摇头，是有我们。我看着他眼神坚定，从今天起你的江山我陪你一起守。自从和萧玄坦白局后，我们的日子过得那叫一个蜜里调油，不过我们并没有立刻就要孩子，用萧玄的话说，不急，先把周围的苍蝇都清理干净了，再给你和孩子一个安稳的家。于是，一场名为夫妻同心，其利断金的大戏正式拉开帷幕。我俩表面上依旧维持着太子沉迷美色，太子妃恃宠而骄的假象。我仗着萧玄的宠爱，今天赏这个一个耳光，明天罚那个跪半天，把东宫搅得鸡飞狗跳，活脱脱一个善妒的妖妃模样。萧玄则对我言听计从，整日不理朝政，陪我游山玩水，一副要美人不要江山的昏君派头。我们的行为成功的麻痹了二皇子和五皇子，他们以为萧玄已经是个废太子，不足为惧，
开始变本加厉的在朝堂上拉帮结派，安插亲信，甚至把手伸向了兵权，而这一切都在萧玄的监视之下。我则利用我郑国公之女的身份，和我爹里应外合，将他们安插在军中的眼线一个个拔除。我爹早就看那2个皇子不顺眼了，得了萧玄的授意，干起活来那叫一个利索。今天这个将领坠马摔伤，明天那个校尉饮酒误事，不出1个月军中就被清理得干干净净。2皇子和5皇子折了羽翼，气得跳脚，却抓不到任何把柄。他们不知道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。这天我正拿着小本本盘算着这个月东宫的开销，萧玄从背后抱住了我。在看什么？这么入神？看怎么才能帮你省点钱啊，败家殿下。我点了点账本上的一笔支出，你看看你，前几天为了给我买一只玉簪，花了3000两，这是人干的事吗？千金难买，我家乐乐一笑，他把下巴搁在我的肩膀上蹭了蹭，只要你喜欢，别说3000两，3万两也值。油嘴滑舌，我嘴上嫌弃，心里却甜丝丝的。对了，他突然正色道，元儿差不多该收网了。我精神一振，他们要动手了。萧玄的眼中闪过冷光，我安插在二哥身边的线人来报，他们准备在3日后的秋猎上对我动手。秋猎，那是个动手的好时机，届时皇亲国戚、文武百官都会参加，场面混乱，最适合制造意外。他们想怎么做？我问。他们买通了管理围场的官员，准备在我的马上做手脚，再安排弓箭手伪装成误伤。萧玄冷笑一声，真是老套的把戏，那我们将计就计。他握住我的手，眼底是运筹帷幄的自信，这次我要让他们永无翻身之日。3天后，京郊皇家猎场，旌旗招展，人声鼎沸，我穿着一身劲装骑在马上，跟在萧玄身边。怕吗？他侧头问我，我扬了扬手中的马鞭，笑道，我江月的字典里就没有怕这个字。开玩笑，我爹可是郑国大将军，我从小就是在军营里长大的，骑马射箭样样精通，比起来我更担心他，你小心点，别真的从马上摔下来了，我叮嘱道。放心，他对我眨了眨眼，压低声音，本宫的骑术可不是摆设。随着皇上一声令下，秋猎正式开始，众人如离弦之箭般冲入林中，萧玄一马当先，我紧随其后，2皇子和5皇子交换了一个眼神，也跟了上来。好戏开场了。我们策马奔入密林深处，很快就甩开了大部队，他们跟上来了。我听着身后的马蹄声，低声对萧玄说，意料之中。萧玄唇角微勾，非但没有减速，反而更快了。就在我们奔至一处山坡时，萧玄的马突然发出一声痛苦的嘶鸣，前蹄一软，猛地将他掀翻在地。殿下，我惊呼一声，立刻勒马，翻身而下。萧玄，你怎么样？我冲到他身边扶起他。他对我使了个眼色，然后捂着腿痛苦地呻吟起来。我的腿好像断了，演得还挺像。就在这时，林中嗖嗖嗖地射出数支冷箭，直奔我们而来。小心！我瞳孔一缩，来不及多想，几乎是本能的将萧玄护在身下。我抽出腰间的软剑，舞得密不透风，叮叮当当的将箭矢尽数挡开。然而对方人多势众，箭矢如雨，一支淬了毒的箭穿过我的剑网，擦着我的手臂飞过，划开一道血口。我倒吸一口凉气，手臂一阵发麻。月儿，萧玄看到我受伤，脸色大变，也顾不上装了，立刻起身将我护在怀里。你怎么样？他看着我手臂上迅速变黑的伤口，声音都在发抖。没事，小伤。我安慰他，但头脑已经开始阵阵发晕。这毒好霸道，保护殿下。就在我们快要支撑不住的时候，林中突然冲出一队人马，是萧玄事先安排好的东宫侍卫。刺客们见状不妙，立刻撤退，一场危机暂时化解。快传太医！萧玄抱着我，声音嘶哑的吼道。我的意识越来越模糊，彻底陷入黑暗前。我看到2皇子和5皇子带着人出现在我们面前。哎呀，太子皇兄，这是怎么了？2皇子故作惊讶的看着我们，怎么如此狼狈？皇兄，皇嫂这是受伤了。5皇子则盯着我流血的手臂，眼中闪过一丝得意的光芒。萧玄抬起头，猩红的眼睛死死的盯着他们，那眼神像是要将他们撕碎。是你们？他一字一顿，皇兄在说什么？臣弟听不懂。2皇子摊了摊手，一脸无辜，别跟他们废话了。5皇子显得有些不耐烦，既然太子意外坠马，太子妃又不幸中了流矢，不如我们送他们一程，也好让他们夫妻团聚。他说着抽出了腰间的长刀。你们敢？萧玄将我护得更紧了。你看我们敢不敢
二皇子冷笑一声，也拔出了剑。萧玄，你的死期到了。他们一步步逼近，我靠在萧玄怀里，努力想保持清醒，但眼皮却越来越沉。萧玄，这次我们是不是玩脱了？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一个威严的声音如平地惊雷般响起。住手！我们循声望去，只见皇帝带着大批禁军出现在林子的另一头，为首的赫然是我爹，镇国大将军姜孝。他一身戎装，手持长枪，威风凛凛，看我的眼神里充满了担忧。二皇子和五皇子的脸瞬间变得惨白。父皇，拿下！皇帝看都懒得看他们一眼，冷冷地吐出2个字。禁军一拥而上，将他们的人团团围住。大局已定，我终于松了口气，彻底晕了过去。我在醒来时，人已经在东宫的床上了。月儿，你醒了。一睁眼就看到萧玄放大的俊脸，他眼下乌青，胡子拉碴，看起来憔悴了不少。我睡了多久？我开口，嗓子干得冒烟。3天3夜。他扶我起来，递过一杯温水。你吓死我了。我喝了水，感觉舒服多了。我没事了，毒已经解了。我动了动手臂，伤口已经结痂。他把我揽进怀里，抱得很紧，仿佛怕我消失一样。我靠在他怀里，听着他有力的心跳，心里一片安宁。二皇子和五皇子呢？我问。谋害太子，意图谋反，证据确凿，已经被父皇下旨圈禁，终身不得出。萧玄的语气很平静。他们的母族也一并被清算了。一场持续了多年的夺嫡之争终于落下了帷幕。那我爹呢？你爹？萧玄失笑。你爹好着呢，这次救驾有功，父皇又赏了他一堆东西，现在估计正躲在家里偷着乐呢。我这才彻底放下心来。对了，我突然想起一件事，那天在猎场你到底是怎么通知父皇的？这个，萧玄从怀里拿出一个小巧的信号器，在你替我挡箭的时候，我就已经捏碎了它。我看着他又好气又好笑。所以你早就料到我会受伤？我没有。他急忙否认。我以为他们只会冲我来，没想到他们那么丧心病狂。月儿，对不起，是我没有保护好你。看着他自责的模样，我心里一软。不怪你。我伸手抚上他的脸。我们是夫妻，本就该同生共死。他握住我的手，放在唇边亲了亲，眼里的情意浓得化不开。风波过后，朝堂一片清明。萧玄的太子之位固若金汤，我和他的生活也终于回归了平静。半年后，太医来请脉，诊了半天，突然扑通一声跪下了。恭喜殿下，贺喜殿下，太子妃娘娘有喜了。我跟萧玄对视一眼，都从对方眼里看到了狂喜。萧玄更是激动得像个傻子，抱着我在原地转了好几个圈。从那天起，我又过上了饭来张口、衣来伸手的废人生活，不，比之前更甚。萧玄紧张得不得了，恨不得一天12个时辰都把我拴在裤腰带上，各种安胎的补药又流水似的送进了东宫。不过这一次是给我喝的。我看着那黑漆漆的药汁，欲哭无泪。萧玄端着药碗，一脸谄媚的哄我，月儿乖，喝了药，宝宝才能长得壮壮的。我苦着脸，能不能不喝啊？不行。他板起脸，恢复了太子殿下的威严，这可是为了我们的孩子。我叹了口气，认命的接过药碗。算了，为了我肚子里的这个小家伙，再苦也认了。我捏着鼻子，刚准备一饮而尽，萧玄又递过来一碟蜜饯，喝完吃这个就不苦了。阳光透过窗棂，洒在他温柔的眉眼上，也照亮了我安稳的余生。